很多同学画海浪都是这样画，这不是埋没了你的才华吗？给我2分钟，让高老师教你画一张好学又好看的。首先，咱们先用线条在画面中大概的画出海浪的外形。海浪的表现，它主要是由2个部分组成，上面是卷起来的海浪，下面是平缓一些的水面。当把这些外形都画完了以后，咱们用笔的侧锋去蹭灰颜色。这个灰颜色大家蹭的时候尽量的慢一些，让它的颜色匀称一些。另外就是蹭的时候一定要看清楚位置，该留白的地方一定要把白色留出来，这样才能够更好的对比出海浪的效果。蹭完灰色了以后，拿张纸巾叠成厚厚的三角状，用纸巾的那个小尖尖把刚才画的这些灰色给它慢慢的揉擦，这个部分也是非常的重要。揉擦的力度尽可能的平均一些，让颜色匀称一些，这样水面才能更通透一些。如果感觉揉完了以后颜色比较浅，那就继续重复刚才的步骤，反复的加深揉擦。海浪要画出翻滚的感觉，所以它的内部要把颜色进行加深，就用弧线大胆的往里面涂，颜色一定要深一些。涂完了以后，还是拿出纸巾给它揉擦揉擦，再拿出一块橡皮，用橡皮的尖尖擦出一些弧线，增加海浪的对比度。完了之后加一点点细节，用削尖的笔把刚才画的这些灰颜色再给它加深加深，进一步增加海浪的对比度。上面的区域也是稍微的加一点点灰色，让海浪整体看起来更饱满立体一些。下面呢也是咔咔的给它加深颜色，别害怕，还是大胆的往里面涂。当把下面的颜色都涂完了以后，再拿出橡皮把水面的局部提亮一下，形状也不用太规则，有个差不多的感觉就行。最后拿出高光笔，如果没有高光笔就用那个修正液也可以，咱们给它点缀一点点白色，这些白色可以更好的衬托出浪花的感觉。当然光有小白点还不行，可以画出一些断断续续的线条，更好的对比出翻滚的感觉。底下呢也是线条与小白点相结合，线条不要画得太长，要让它断断续续一些，这样这张画就画完了。新的一年里，耿老师借着这张画，祝愿大家乘风破浪，勇往直前。